歌手没有钱宣传，我们就到深山里，瞭望的深山。你看那边很多人呢。大便的人不会寂寞，有没有？他们已经听到我们瞭望的歌声，而且我听得出来，他们觉得听不够。肠胃健康，正常排便，哪有你说那么讨厌？大便的人不会寂寞。